修行有所谓的自利，也有所谓的贪利。像阿弥陀佛，你跟他祈请，那就是你将来能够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只是借着阿弥陀佛的他的力量把你接引到西方净土。要靠自力去修行当然也可以，但是自力像戒定慧都是不容易的，不是很容易的，所以必须要配合自力跟他力。在白教里面，藏密白教香八格举，香八格举他把祈请也是作为加行，作为加行，也就是说你必须要祈请。我们祈请西方极乐世界三一孤主、阿弥陀佛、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，在我们念佛的时候，阿弥陀佛的誓愿显现西方三圣，接引我们到西方净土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瑶池金母也是一样，还有一个云土隐藏起来的，就是瑶池仙境。瑶池仙境，瑶池金母是大罗金仙，我们讲释迦牟尼佛他也是金仙，也是金仙，也称为金仙。瑶池金母如母义子，子义慈母，那么彼此之间有自己的力量跟瑶池金母的力量，你就能够到瑶池仙境。